罗部长在今日批准死刑犯郑捷的执行，并且在今天下午8:47，由台湾高等法院检察署在法务部矫正署台北看守所，就是台北监狱的刑场执行。执行前先以麻醉使受刑人失去知觉，符合人道，并且引流检察官会同法医师复验确认死亡，完成执行程序。法务部在今天收到最高法院检察署全案的见证以后，依循往例确认最高检察署已经有依规定查询有关死刑犯郑捷有没有申请释宪，非常上诉、再审、及精神状况等情状，并且立即指派参事以专责审核全案相关卷宗，再由部长邀集三位次长、主任秘书、检察司长、法制司长跟承办人开会，审查有没有任何不应或不宜执行的状况，再依审核死刑案件执行实施要点，向司法院、最高法院、台湾高等法院、最高法院检察署及矫正机关查询死刑犯有无申请再审、非常上诉、申请大法官解释、有没有精神丧失及心理或智能障碍等等。最后，并且再向总统府确认均无申请或获得赦免等情况，部长才批准本件的执行，对死刑犯的人权保障已经完备。您现在收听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呢，是由公视新闻议题中心 PN 公民行动营记录资料库联合制播的视讯节目。我们在网络上面可以看得到我们节目的直播，在每个礼拜天晚上的9:30之后呢，会在公库的网站上面跟 PN 的网站上面会有完整的节目的播出。今天节目呢，要来跟大家谈的这个议题，我相信在台湾社会最近这几天应该是非常火热的一个话题了，就是郑捷。我们知道这个在捷运连续杀人犯这个郑捷呢，其实已经遭到枪决，在5月10号。不过这个枪决，当然很多人来讲，这大概就是一个预期的结果，可是似乎来得非常非常的突然了，甚至包括这个许多的团体，或者是包括他的辩护律师都提出说，这个程序上面是有一些问题的哦。所以不管我们是不是支持死刑或者反对死刑，那在一个基本的司法程序上面，在一个法律的程序上面，一个死刑犯他应该有的权利，或者是说在执行死刑的过程当中有什么必须要去注意的这个面向，恐怕也是我们不管你是支持或是反对死刑的朋友都必须要共同关心的一个议题哦。那另外一部分，我们在知道在这个过程当中也有所谓的教诲师在媒体上面不断的去分享或者去谈论他曾经跟郑捷接触过的经验，但是这是不是违反了这个相关的伦理，或者是甚至在相关单位也提出说这个教诲师本身是有一些问题的哦。所以我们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就要来跟他邀请到的是中正大学法律系的教授卢应杰卢老师来跟我们谈这个话题。卢老师你好。你好。我们知道在郑捷在前一阵在5月10号的时候其实就被执行这个枪决哦。那在这个社会大众当中，或者是包括他律师也都提出了在程序上面是有一些疑问的。我想请教卢老师，在整个的这个执行程序上面有什么问题吗？就是这个，其实法务部他自己有颁布一个这个，就说死刑执行要点哦。那也就是说，根据他这个要点，他会有一个这个给高检署，然后还有法务部的一个所谓的检核表。那你去查一下就知道，说有这个检核表，其实那个法规上面都可以看得到。
那他在这个检核表里面就说他要审视，就说执行死刑之前要审视说这个死刑犯他死刑定验的这个人他是不是有这个像说是不是有提起非常上诉，然后有没有申请再审，然后有没有就是以同一事由再提起非常上诉，然后以同一事由再提起再审，然后还有就是说有没有这个刑诉讼法上面的规定，也就是说所谓的不能执行死刑的情况，例如说妇女她怀胎啦，或者这个人是所谓的精神丧失，也就是说她是属于精神疾病或等等的那个事由是不能够执行刑罚的那一种情形。嗯哼，然后要检核这些事项，如果都没有这些事项的话，这时候她才可以这个法务部长才能够这个签合这个所谓的死刑令。嗯，那也就是说那你看到执行这些就是去检核这些事项，其中就是包括说有没有提非常上诉，有没有提再审，那对还有一个我刚才忘了讲，就是说有没有申请释宪。嗯哼，这些那你要怎么去理解说那这时候是有什么角度去所谓的检视这些事情，那因为这些事情都是牵涉到这个一个你说是被告或者说他已经是一个判决确定者诉讼上面的这个权利啊。那也就是说那在像郑捷这个案子的这个执行的这个程序，或者在其他的死刑案子的这个执行的程序，那官方他会说他检核过这些事项，都没有这些事项。可是像郑捷的这个案子你就会看到为什么律师团他们会反弹，就是因为他们已经有准备了要提非常上诉。嗯哼，但是法务部部长却说啊你晚了就是晚了。那这里就牵涉到一个状况，也就是说这个如果说是不管是死刑犯或者是其他的判决确定者，他本来就应该拥有的这个诉讼法上面的这个权利。嗯，那这时候你官方是不是应该要去询问一下，就说他有没有去行使这些权利。但是现在我们看到的那个状况就是说官方他是以他自己的角度来说你没有提啊，因为那个申请非常上诉他并没有所谓的期限的问题。嗯哼，那申请再审也只有其中再审那边一个事由说要在所谓的重要证据漏未审酌要在20天内去提，那其他的那个再审的事由他也没有说在什么样的期限里面去提出来。那所以在这里我觉得这个事件就让我们看到，包括法律人就看到说那从以前到现在，那现在那个罗英学部长他去讲说你所谓的提了晚了就是晚了。嗯，但是那个都是我觉得都是以他官方的这个角度来看说在我想要执行死刑的时候，我要签这个死刑令的时候我就是没有看到你有提，可是那是他没有看到那个有提出来啊。嗯，那这个时间谁来决定？对，这个其实就是一个或许是一个比较争议的地方，就是他虽然说晚了就是晚了，可是从律师团的角度是说我准备要提嘛，但是刚刚卢老师又提到说其实这个又没有一个在期限上面的限定，多久之内你必须要提，或是我多久之内多久之后你就不能提了，也或者是说他是不是有告知这个律师的义务，那如果都没有的话，那官方这样子做有什么错吗？这是第一个。可是就算是官方没有错，那对于这些死刑犯的相关的这种所谓的法律程序的保障，那如果官方没有错他都可以随意的执行的话，这个会也会有保障吗？对，那也就是说这个就是牵涉到说我们怎么去看待这个法律这一件事情，所谓的法律的程序或正当法律程序这一件事情。那这个就是我觉得在这个节目可以去给观众表达出来的，也就是说我一直觉得说从我读书时代到现在，我觉得我对法律的理解跟在上位者或者说我有权利的人他的对法律的理解其实不一样。我一直觉得说其实法律应该是为人民而存在，那不管你是加害人或者是被害人，但是我们官方会觉得说法律是他手上的所谓的工具也好，
或者他权力的展现也好，我觉得这是一直是一个很大的落差，那这会让我觉得说其实台湾没有进入所谓的真正的这个民主民主的这个程序。那也就是说其实像刑罚的执行啊，不管是不是死刑的执行啊，或者是说像那个受刑人他在监狱里面的这个状况，甚至他要假释或者假释出来的，那像德国的这个规定，刑讼法的规定，他们都有那个义务，就是说要告知，包括被害人这边，让他知道有这个状况，就是说会有这个这是包括被告或被害人的权利啦。那也就是说我觉得我们在这一块都是很欠缺的，所以你会一直觉得说那官方他这样执行他会觉得他没有错，对，那因为条文没有法律没有说我必须要告诉你。嗯哼，这个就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地方。其实我曾经看过一种说法，他说法律其实就是对有钱人跟有权人的一种保障，但是法律但是同时可能会是对一个相对之下不懂法律的人或是相对之下比较弱势的人的一种伤害哦。那当然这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件事情上面有一个最基本就是对于法律的认知或是见解，或者是刚刚卢老师提到的一种官方对法律本身的一种态度，到底是一种保障还是工具哦？那如果他觉得是一种保障的话，他也许都应该要主动的去告知，或者是要让他这个程序尽可能的是一种完备的这样的一个结果哦。那不过我们知道在政捷这个执行之前呢，其实在他前面其实都还有四十几位的这个死刑犯还没有执行哦。那这样的一个插队的这种做法是合乎程序的吗？或者是这种插队的做法有什么特别的考量呢？其实这一件事情就说很难去跟大家说明什么，因为这个就是我刚才讲说，那因为官方他认为他刑罚的执行这是他的权利，那他要怎么样去选择这个哪一个死刑犯要执行这个一方面就说完全你也找不到这个法律上面要就是怎么去说明，那所以会变成说他自己的这个一个权利的行使，那你可能表面上很难去指责说官方他有什么样的错误。嗯哼，对，那台湾那个有就说累积那么多死刑犯没有执行，是因为之前有一段时间停止执行，对，然后还有这个民间团体人权团体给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压力，也就是他们要进行这个救援，因为里面可能还是有一些冤案存在的状况。嗯哼，对，那才导致我们会累积这么多这个就说所谓的未执行的这个死刑犯。嗯，那这个这么突然的这样的一种执行，是因为社会的压力太大吗？还是因为要政党轮替，然后在这个所谓九局办，他必须有一些业绩或是一些政绩的展现？对这件事情我倒不是这样子认为，就是说我觉得执行政捷这个死刑对于现在的这个执政者还没有轮替的这个执政者来讲，我自己是不觉得说他有什么所谓的政治利益存在。那你说这个社会压力，那其实政捷这个事情他到审判那个判决确定那也就是说我们其实除了这个关心的这个救援团体或说他的这个辩护律师团之外，那我觉得并没有说在社会上引发像可能等一下谈的马小兵案件这样的那么大的一个就是说在社会上的关注啦哈。那这个可能同时其实也是反映出说其实我们也没有去关照到这个被害人的这个声音啊，所以他也没有在这个事情上面就说有什么样的一个意见的反应，大家都是从报纸看到然后知道他被执行了然后才发现这件事情。嗯哼，对，所以我倒不觉得说所谓的他承受了社会的这个压力。那我自己的想法是说我觉得法务部长他是他的那个观念，所谓的他的这个观念他们都会表达出就是说他如果不这样子做他怎么跟社会交代这么所谓的重大的一个随机杀人的这个事件。那这里就很有趣的就是说他做这些决定包括政策的决定他都是所谓的要跟社会交代，问题是社会有给他反映出要怎么交代吗？那你也可以看到说
被害人也有不同的声音。嗯，那所以就是一直，就是我一直觉得说，他们就是就是说停留在他自己的那个思维上面。嗯哼，然后他就做了这个决定，然后他就会跟你说，哎，我要跟社会交代。那但是我刚才讲的就是问题是社会有要他怎么交代吗？嗯哼，我觉得这样谈下来，其实某种程度我会觉得有点可怕，就是到底我们的部长他如何去看待一个犯罪事件，或是如何去看待一个刑事事件，那他如何去所谓的找出一个叫做社会交代的理由来去执行他认为他做的这样的一个对的事情，我觉得似乎是存乎在这个部长本身的这种存乎他的一心，或是在于他的人格特质上面哦。我们待会先休息一下，我们要再回过头来谈刚刚卢老师特别提到的是马小兵事件哦，大家已经发生在20多年前的一个结伙抢劫的这个事件，那当时马小兵的事情也引起社会非常大的关注哦。我们先休息一下。他的作为已经达到人神共愤的地步，又审酌郑捷犯罪情节的严重，破坏社会秩序跟社会安定，造成大众惊恐不安，并且对被害人跟家属等造成永远难以磨灭的伤害等情状，既然经过最高法院判处4个死刑定谳，华部只有依法执行以实现社会正义的责任。因为郑捷案影响社会层面甚广，社会大众也纷纷要求华部应该依法执行本届死刑，以彰显社会公义。我们理解人权保障固然是普世价值，但是刑事政策也要兼顾被害人跟的人权跟社会的正义，发挥刑罚抗衡犯罪的功能，以维护社会秩序安定，保障绝大多数善良百姓的安全。再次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节目的现场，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今天在节目当中跟大家邀请到的是中正大学法律系的教授卢应杰卢老师，来跟我们谈一下郑捷这个案子。卢老师你好。你好。我们刚刚在上一段的节目里头也谈到这个郑捷的执行的这个过程里面相关的这个法律程序，我们最后也提到说，哇，这个部长好像非常在这个事情上面是存乎一心，那他可以虽然在法律上面有规定，可是可以在一个道德上面或者是在作为一个公平的这个过程当中应该有的程序事实上也都被忽略掉了哦。那我们接下来的话，一开始要跟他谈一个案子，案子是发生在20多年前的这个马小兵事件哦。那当时卢老师其实是一个大学生，也在法律事务所里面担任如果没有记错是一个助理的这个工打工或是助理的工作，是不是请卢老师跟我们介绍一下马小兵这个案子？我没有，其实这个案子就是我当初那个其实算是年纪很小哈。那为什么对这个案子有比较深刻的印象？是因为我们的老师辈的人，他们当初都有所谓直接或者间接参与这个救援这个个案。那这个个案其他的状那个案情的状况，大家其实在网络上就很容易去 Google 啊，哈，去找到，我们也不用多谈，但是。我在这里可以去谈的是说，他在当时的那个社会氛围之下，或者是说其实是当初的政府他在那样子他所谓的社会氛围之下，因为解严没有很久，然后治安开始败坏，然后他就想要所谓的做一些事情来这个表面说是维护这个治安，所以那时候我们印象很深刻，我们的老师辈都会一再的讲说，那个时候的司法政策，他们其实内部有那样的做法，就是要求就是说要速审速结，对于重大刑案要速审速结。所以在马小兵这个案子，我们的司长他们会讲说，他一审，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就是他应该只有开一次庭，那个法官叫温耀元，然后应该是台大毕业，台大法研所毕业的，
哦，所以我们的老师都认识他，然后就说他只有开一次庭，那就算案情很明确，那你也只有开一次庭，然后你就下判决，然后就宣判三个人是死刑。而且其实现在应该网络上都还找得到说他当初的那个判决理由，去讲说他为什么要判死刑。他说他已经再三的审酌，但是他还是要判死刑，因为如果不判死刑的话，会对于所谓的只有款项的人，也就是我们老师说所谓的有钱人，然后就会让他们人人自危。那这样的一个所谓的量刑的事由，是让法律界的人会很难接受。而且那个案子大家知道，就是说他们没有对这个肉票，就是有所谓的凌虐的事情，然后拿到赎款，然后他也马上就放人，然后还给的那个肉票就说给他钱去坐计程车回家。那所以也就是说你没有去考虑到这个所谓的犯罪后的这个态度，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量刑事由。嗯嗯嗯，然后你完全没有考虑这些事情，然后在当初的惩治盗匪条例里面，然后他因为规定这个只要意图勒赎而掳人，甚至连赎款都不用拿的情形下，你就唯一死刑。嗯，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你特别一开始谈到所谓当时的氛围，我想它恐怕就是一个所谓的乱世用重点的这个概念了。在你有一篇谈到这篇马小编的这篇文章里面，你在最后有提到说，提醒历史只会重演，并不会改变了。你希望从这个马小编的这个过去的经验来对照政捷这件事情上面，你觉得我们要从里面学到了什么，或者说你为什么觉得历史会重演，但是不会改变呢？也就是说那个时代会被定义为乱世，那我们现在是不是也乱世？那为什么一直都在乱世？非常的奇怪这样子。那你都用重点，也就是说我们在那个时代当学生，那就因为老师的这个教导或观念的传达，我们都知道说刑法它会有所谓的最后手段性，或者有人叫做刑法的迁移思想。那那个意思就是说，你这个刑法的适用，你如果一下子或者说很快的你就都用最重的这个刑法，其实你反而会造成反效果，就是说会让这个国家的人民他就无所畏惧，因为他做轻的做重的都一样啊。那这时候他是不是选择就去做重的呢？嗯哼，这个是很明显的这个道理嘛。那也就是说我也是现在教导跟学生讲，也是会讲到说，像马小兵的这个案子，在我们讲刑罚最后手段性的时候，那你可以看到说他那时候迅速的被速审速结，然后死刑定谳也很快的执行，然后之后呢，之后你大家记不记得接着就发生更大件的所谓的胡官堡，对，他们绑架新瓜集团的那个少东的事件，那勒赎的金额更高，应该是1亿吧。嗯哼，那也就是说那个社会治安它其实越来越败坏而已。所以那时候对啊，我们老师也会讲说，就是说其实你那个惩治盗匪条例那一种那个唯死刑的规定，尤其在这个所谓的绑架的这个案件里面，其实你会变成是那个肉票的一个催命符。也就是说确实之后也有发生，也就是说那个绑架者他就不管三七二十，他先杀掉肉票，他再随便找一个人来伪装成肉票跟家属通话或者是写信什么的，然后这时候他已经把肉票杀掉，因为你杀或不杀你都是唯一死刑啊。嗯，那这时候你一定是选择杀嘛，因为会减少被逮捕的风险嘛。嗯，所以其实很多司法政策的考量上面，他上位者不知道为什么他只有想到一个角度而已，他没有想到其他的角度，这是非常奇怪的事情。对，刚刚你特别谈到假设是一个乱世用重点的话，那为什么我们还是一直处在于这个所谓的乱世当中？那这样一个用重点某种程度上面它可能会得到反效果，甚至会激化了这个所谓的相关的嫌犯他更凶残的手段，反正他就豁出去了，而导致更糟的这样的一个结果。那当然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在法律上面怎么去衡量，怎么去看一个人的行为更大的一个问题。不过在政捷的这个事件里面，其实我们知道他还有一些后续的发展，特别是有几位自称是教诲师，或者是有些他们可能是这个所谓的教诲志工，他们其实不管他们是什么身份，他们其实在媒体上面多次的，而且甚至是长期的去
告诉大家他们在这个跟政界接触的这个经验哦。那有人觉得他们是违反了这个所谓的教诲师的或者是相关的这个伦理哦，你怎么去看这样的一些发言？嗯，那我先讲一下，就是说那个监狱的这个教诲师，大家可能也知道，就是说他是有那个正就是说正式的这个监狱里面编制的这个人员。那我昨天特别去请教在监狱工作的在职班的学生，然后他也曾经担任过教诲师，他说那个编制内的这个教诲师，他就是有两种这个管道，一种就是说他是司法三等特考，嗯，就是公务人员的那个概念，对，就是说他是监狱官的这个考试。那这个考试哈，他就是说他其实是不限你是什么科系的这个来源呐，哈，也就是说大学毕业的就可以考。那当然，他考的科目里面会有包括心理諮商这些科目啦。但是他说，其实他们考进去之后，其实才去受训，因为有很多人还是没有这方面的这个专业的，哦，才去受训。但是那个受训都是比较短暂有限度的，哎，这样的一个受训课程。然后另外他说，可能更所谓的更不好的状况，就是说其实有另外一个管道是那个他是监狱官四等考试的，那也就是他们进去之后是当这个所谓的先从当这个管理员开始，监狱的管理员，然后他们之后再去做这个内部的这种升等的考试，然后如果通过的话，那才有可能就是进入教化科当这个教诲师。那这样的来源，其实他的这个他的专业背景就会更欠缺，因为他们当初考的科目或者说他的那个来源哈，其实他就是更欠缺这个专业的啦。嗯，所以他说这边的那个状况就可能会比较糟糕。那另外再谈到就是我们所谓的教诲志工，那这个就是监狱他跟这个外面的人员或团体好去聘请他们进来当这个教诲志工。那他说这方面的这个来源他就更所谓的更复杂，也就是说他并没有一个很正式的一个所谓的遴选筛选的这一个方式，而是很多其实是借由相关的人去所谓的引荐或者是推荐进来的。哦，它是一个人际网络去 招募或是来引荐的过程吗？其实它基本上很多是没有所谓的正式对外招募的，那很多都是那个透过那个熟人啊引荐的这样子。然后每个监狱的那个所谓的教诲志工，那有固定的这个名额，所以就说有人如果所谓的占了这个名额的话，那他就会一直占下去，除非他说他不要做了，然后要退出去或怎么样，才比较可能说补新的，所以就会让一些比较特定的人，他可能就是一直去担任这个教诲志工。那这个是好是坏，可以再评估。那他们觉得比较所谓的有问题的是，这些来源它真的就是比较复杂。那所谓的复杂，就是说它就是欠缺专业啊，欠缺专业。那有些是宗教团体啦，对，有些是宗教团体。然后他们说也发生过一些他觉得不好的事情，也就是说，这些教诲志工他也曾经有这个携带违禁品等等违规的事情。对，那这个就是都会产生这个就是说一些问题。那这个就是我觉得在教诲志工这个部分没有建立一个很好的一个遴选的这个遴选的方式。这样听起来其实我觉得有点让我觉得有点不可思议哦。例如说我们看到这个正式的教诲师，他其实要经过国家考试，然后在考试的过程当中，我相信也会有一些跟辅导有关的这样一些所谓的测验或是一个鉴定的过程。可是教诲志工基本上来讲，他大部分也都是一种刚刚谈到所谓熟人的网络，然后在里面，然后包括可能有些是很专业，但是可能是专业的社工，可能有些可能恐怕未必这样的一个专场哦。那假设当然我们知道我们没有办法去说所有的教诲师或教诲志工里面他都是有问题，我们相信有一些是很不错的在做这样的一种所谓的辅导的工作。可是如果按照卢老师刚刚谈到的这种
如果他是相对之下比较不专业的这种教会志工，然后进入到这样的一个监狱里面去做这么重要的工作，你不觉得这是一件有点可怕的事情吗？就是他，我们常常说，哎，这个受刑人到底有没有希望，未来有没有这个所谓的改变的可能，或者是在心理上面怎么样去面对他自己或是他的未来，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这些教会师或者所谓教会志工真的能够去发挥那些功能吗？对啊，也就是说，其实大家可以想象，就是说在那个监禁的环境里面，你不管，就是不用讲说你是冤枉的，你就算不是冤枉的，你在那样的一个环境里面，其实都会产生很多的这个情绪啊，心理这个压力，所以其实你坐牢坐久，每个人那个整个状况都会有很大的这个改变，更何况说他是基本上是所谓的被切断他整个对外界哈，就是跟社会上他的亲人什么的一些联系啦哈。那所以你其实看那个陈水扁前总统的状况就知道了，大家都当初都会觉得说他搞不好会死在那个监狱里面，嗯，也就是说被长期监禁那么久，没有一个人不会有这个心理疾病的。那所以就说，那个你就算以这个狱方的角度来看，就是说他要让监狱能够有基本的这个运作的话，那个所谓的那个囚情的稳定是很重要的。那囚情的稳定，你不能只有光靠这个纪律这件事情。嗯，对，所以其实是需要靠这个就是说辅导教化的这些事情。那在台湾那个就是说正式的这个教会师，也就是正职人员的教会师，我有查一下，我没有办法找到那个很清楚的数据，就是说一个监狱里面他几千人之上，他要配置有多少个教会师，这个在统计上面我没有找到。嗯，那但是我估计是应该不会很多，因为那个正职的教化科的人员其实人数都不多。在台湾的监狱人最多的是戒护科的，也就是管理员。刚刚罗老师也告诉我们这个教会师的这个来源，或者他怎么样进入到这个辅导的系统当中，那他们平常的工作又是些什么呢？就是如果是正职的这个教会师就在他们的教化科里面，那他就是说会做这个个人的辅导跟这个心理的团体的辅导，那也会举办这个一些文康活动，或者是说会请外面的业界的老师来进行一些所谓的陶冶这个品性啦然后熏陶他气质的一些课程，像国画班啦然后这个绘画班啦等等的这些这些事情啊，书法班什么的。对，然后这个就说还有像说监狱里面他会办那个节日的这个恳亲会，这些等等都是这个教化科的这个工作，那也就是教会师他要去承担这些工作。那但是教会师他还有就是所谓的很重要的是，他在这个受刑人他的假释的事情上面，他也会参与评估说他是不是可以所谓的到达这个假释的假释的这个要求了，也就是会对他们进行这个评分。那所以他们参与这些所谓的教化的这个事务就受刑人他的这些参与教化的这个事务，其实也会影响到他的这个能不能假释的这个评分。那这个教委是他会有一定的这个影响。那在这种状况之下，当一个人他过去犯的错误，然后到监狱里面。他还会有希望吗？他还有新的可能吗？对啊，那这个当然就是要谈到，就是说台湾因为从所谓的司法上游到下游，整个都有出了问题。所谓的问题就是说，司法上游就是法院那边的审判，他们其实台湾它相对而言，我觉得它是算是喜欢用长刑期。然后喜欢重刑这样子，那包括就是说毒品犯罪的也都宁可入罪，所以大家都知道说现在在台湾有七八成以上的受刑人他都是有毒瘾的。对，那这个都会造成台湾的这个监狱他一再的就是爆满，然后你监狱爆满就是所谓的超额收容的问题一直都在，
然后你这样的状况，其实你要怎么去让那么少数有限的教委师，就算还有教委志工，你怎么去进行这个所谓的辅导？嗯，所以这个我觉得是整个背后的问题啊。所以其实教委师也扮演了一个很重要的工作。那但是其实我们看到这个所谓的监狱刑法啊，刑刑法这个施行细则里面有提到说，这个被告的教诲内容包括国父遗教、总统言行等等哦。那现在听起来似乎跟现实的状况是有非常大的脱节哦。那在一个实务的状况当中，我们也可以看到，在这个教诲师他某种程度上面的看起来在专业上面有一部分是被质疑的。那应该怎么去做呢？就是说一个正常的一个教诲师或者一个正常的一个监狱的教诲工作，他应该有什么样的内容才能够让我们这些受刑人能够有比较好的这一种环境，或者是在不管在心灵上面或是在未来上面有更大的一些盼望跟改变的可能呢？嗯，那也就是说刚才主持人提到的那个我们监狱刑法施行细则那些规定，其实它都是很老旧的规定，包括我们监狱刑法它本身就是说都是很久都没有进行修法 的一部法律，它其实反光来看它是一个蛮过时的一部法律啊。所以说什么教诲的内容包括国父遗教什么，那个现在基本上是不会是这样的一种所谓的教诲事项。那就如同我刚才讲的说，他们现在是会就是说做这个心理辅导团体辅导，会引进一些这个所谓的改变他这个身心气质哈，或者改变他心灵的这样的一些课程。那也有很多就是会引进这个宗教团体，各种宗教团体去做这个教诲的这个工作。那当然就是说成效怎么样，其实大家可以去看到，就是说一方面从这个再犯率的这个观察，就是台湾的再犯率那个高到就是以这个犯罪学角度来看是有点就过高，比起世界其他各国哈。那当然这个原因可能是因为我刚才讲的，就是说毒品犯罪的在很难戒的，所以会有这样的一个再犯率高的这个情形。那这个是不是也是反映出来，就是说在这个监狱里面的这个教化，因为我有看过一些监狱他的教化工作的这个介绍，他其实在一些毒品的这个就是收容很多这个有毒瘾的人的这些监狱，他会有这个快，那但是你可以看到大概成效不是非常好，所以才导致这个再犯会那么高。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曾经有有一个研考会的计划是台北大学犯罪防治所周树贤老师跟台大法律系李茂生老师他们做的这个研考会的这个计划，那就是针对这个受刑人他的这个处遇的问题。那其中让我印象很深刻的就是说他们去做的一些访谈，然后得到的这个结论，那个很多受刑人他是非常抗拒这个宗教教诲的。嗯哼，那对，就是说可能这个是宗教本身的特质，也就是说像说以佛教来讲，那虽然我自己本身也算是所谓佛教徒，但是我觉得他们为什么会抗拒，就是因为以佛教来讲他会不断的宣告诉你说你是一个罪有罪的人，其实基督教可能也是罪，对，也是对，也是一直告诉你说你要忏悔，你是一个罪人这样。那对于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的人，他很难去接受这个。但是狱方如果安排了这些宗教的这个教诲的课程或者活动的话，那你不得不参加，因为这个会影响到你假释的分数。那所以他们其实内心会有相当的抗拒，所以在那个研究计划的成果里面就有呈现出这样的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另外就是说如果是心理辅导或者说团体辅导这些事物这些工作的话，那这个会有一个所谓的矛盾，也就是说在监狱里面它是一个封闭的环境，而且正职的这个教委是基本上都是所谓的长官，那跟受刑人是一种不平等的地位。那
这样的情形之下，其实你去问一下那种諮商专业的人，你就知道说他在这样一个所谓的地位不平等、权力不平等的状况之下，其实那一种心理辅导是无法所谓的有效的进行。嗯嗯，光光这个双方的沟通或者说信赖就是不平等的。嗯，他不可能去达到一个所谓的很有效的效果。所以我会觉得可能比较好的方式是去引进这个外面的专业团体。嗯，外部的人士，然后来做这个像心理辅导这些事物，可能会比较好。嗯，刚刚有谈到这个，其实教委师有几个有问题，例如说刚刚谈到的这种所谓的权力的关系，一个长官跟下属，或者是一个管理者跟被管理者之间的关系，或者他可能有非常强烈的这种所谓的价值跟目的，例如说他是一个宗教团体进入，所以会让这个所谓的受刑人会感到这个相当大的一种压力，或者是不断的要去面对说，我就是一个罪人，我就是一个罪人啊，这种在心理上一个比较特殊的这种感觉。不过刚刚罗老师也提到说希望能够有一些专业的团体引进，那在实际的做法你有什么样的建议吗？就是我们看到现在也有一些外部团体进入到这样的一个所谓的监狱里面去做所谓的教辅的工作，那这个当然你刚刚提到说是有问题，那你有什么样比较不一样的建议，就是说我们怎么让这个专业团体能够真的进去而且能够去发挥功能？那其实就是说在监狱他除了这个教诲志工之外，他其实也会聘很多外界的所谓的业界教师，让有一些当律师的学生什么，他们也都有进去当这个所谓的法治教师啦。那也就是说我觉得就是说你在教诲工作上面其实也可以采取这种方式，你是正式的一个就是说遴选，那有什么样的一个团体，那你可以去审核他们这些人员的这个专业跟这个资格，然后再进去去承接这样的一个教诲工作。现在就是说那个教诲志工的这个来源它比较复杂，嗯，然后有些人他去接近这个司法机关，包括像说那个关护人，他们也有所谓的荣誉关护人，那也会有发生一些问题，因为有的人他可能我们司法都是一个丛林，外界的人他觉得很神秘，然后就会有人可以利用这个他这个头衔，然后去跟外面的，甚至以前都有发生过像司法黄牛什么之类的这个事情。嗯哼，对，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其实你把它公开化，例如说你可以用类似公开招标的这种方式，嗯，对，去让外部的一些专业团体它可以来承接这个工作。嗯哼，这是可能是可以思考的一个方法。嗯，甚至有一些相关的这种所谓心理諮商的团体、社服的相关的机构，或者是有些大学，或者是其他的这种民间团体也非常非常多，它应该可以有更正式的管道，或者是更公开的过程来进入监狱里面去，让专业的人可以去协助这些在监狱里面的一些朋友。我想我们从郑姐的这个案子，包括她的死刑的这个执行的程序，一直到后面的这个相关教诲师或者所谓教诲志工的这个发言，其实我们会发现的是，没有错，就是所谓的犯罪的人，他应该接受应该有的法律的制裁。在现在法律怎么规定，那当然就是按照他现有法律规定，也许他必须去执行了。但是一个更大的问题就是，怎么样让这个犯罪能够降低？除了在前端相关的所谓的教育或者整个社会阶级制度的问题之外，进入到这个监狱里头，他遭到什么样的待遇，或者是有什么相关的辅导的措施，或者是基本的这种法律程序的保障应该是什么？恐怕也都是我们必须要再进一步关心的这样的一个议题哦。那今天非常谢谢卢颖杰卢老师来接受我们的访问，希望下次有机会再来跟你请教相关的话题。谢谢，我们下礼拜再会，拜拜。天空的眼泪洗过了时间，还来不及发现曾在手中的幸福消失不见，心中